某些手机应用程式特别的耗电，但是一项新的调查发现，手机内的某些程式没有被使用，还是会持续的使用电池里的电。要带你来看是哪一些的手机应用程式。这项研究是针对 Android 手机所做的调查，有些应用程式像是脸书、脸书的简讯、影音线上下载应用程式、WhatsApp、RetailMeNot 等等，都是即时更新讯息，因此无论有没有使用，这些应用程式都会不停地搜寻更新讯息，因此很容易吃掉电量。至于 Amazon、Kindle、Candy Crush、Snapchat 等等，虽然不会及时的更新，但是一旦开启也是耗电量大。专家建议，没有需要的时候就将即时通知 Push Notifications Wi-Fi 这些卫星定位系统关掉，就可以延长手机电池的使用时间。